新家的建成标志着米娜从过去走向新的开始，也感谢这段时间以来大家对米娜的理解与支持。作为一直关注米娜的朋友，我们也希望米娜能够彻底摆脱过去的阴影，让我们共同祝福米娜和孩子们的新家永远充满温暖，也希望阿扎达早日回到单亲妈妈身边。视频跟随上集往下看，米娜正在铺设新家的地毯，卧室的位置之前没有铺设，她把露台那边的地毯都搬过来了，用在这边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大小似乎也比较合适。工人师傅搅拌了一些水泥，他要去帮助米娜把窗户的缝隙给封闭起来。前段时间他有叫工人去完成过这件事，但安装热水器的师傅来了后，新工人和小助手就去配合他干活了。很多网友在问窗帘为什么不装呢？这个就要再等等了，米娜会一步一步的去解决这些事情的。师傅在墙壁上预留了孔洞，这是用来排气使用的。新房的取暖器是燃气，所以需要把二氧化碳排除到室外。在建房期间里，师傅们就已经把孔洞给预留好了。萨阿迪的速度非常快，他准备好了材料后，就立即去开始涂抹窗户的框架结构。这间房米娜暂时用来堆积家具，可能不会住人的。把窗户的问题解决完，工人又返回了新房里，一起为米娜重新调整地毯。前几天在城区采购的这块地毯小了，它无法遮盖走廊的那个位置，所以今天米娜去城区的时候，就顺便采购了一块小的地毯回来，铺设在门口位置使用。这块地毯是二手的，颜色和第一块明显是有差异的，不过这样看起来也不会感到太奇怪。现在新房搭建完成了，一些网友在留言让米娜去喊皮亚师傅回来吃饭，他在农场帮了很多忙。其实并不是米娜不去找皮亚师傅，而是对方不愿意回来而已。我们也不用期待太高了，一切随缘是最好的。米娜把房间里的地毯给铺设完成后，他们就要开始安装燃气管道了。这些复杂的工作将由工人帮忙完成，米娜则在旁边帮忙打杂就好了。师傅把管道拿到外面去测量，看看长度有没有超过排气孔，多的一部分就需要切割掉。经过了测量后，工人发现管道还真的是长出来了很多。米娜过来帮忙切割，师傅要去处理别的事情。萨米真的是太勤快了，一直在旁边帮忙搬毛毯和家具，这些比较轻的东西，萨米完全可以独自去搬回来的。一些网友在说，米娜的脚伤恢复得很快，之前小编就讲过，她就算不去医院里治疗也可以走路，只是刚开始会感觉很痛而已。米娜才会去城区打石膏捆绑绷带的，现在只能说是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医生说的是1个月，但她在1周多后就把绷带给拆掉了，这显然是不正确的做法。米娜把室内的加热器给放置好了，就和工人师傅拿着软管来到屋外。他们现在要去找邻居大叔接通燃气，以便新房能够顺利使用上暖炉。邻居大叔这个时候没有在家，出来的是他的妻子。米娜向阿姨问好，对方邀请师傅和他进去喝茶，但被拒绝了。他们要抓紧时间去接通软管，不然今天还真的不能把所有的家具都搬到新房里去。由于米娜只需要使用2个月的燃气，所以他们就不打算太费力的去安装管道了。软管是从邻居的门上面通过的，之后他们开门和关门时也不会影响到这根管道。剩下的另一边则拉到了新房的后院。师傅要把软管搭在电线上，比在地上挖沟渠简单多了，所以看到这里后，相信大家会改变昨天的想法，赞同米娜去跟邻居借用燃气的。以前有皮亚帮忙加注燃气，米娜可谓是什么事情都不用管，但现在皮亚师傅走了，他不可能独自去城区完成燃气的加注。米娜正在询问阿姨，平时有没有比较高的货车来这边通行。阿姨回答很少，通常过来的都是小皮卡，除了最近米娜在建设房子的时候会叫大货车以外，几乎都没有看到过别的车辆。但为了保证在使用过程中燃气能够更加安全，米娜必须要把软管给增高。她叫萨阿迪爬到了邻居的楼顶上，再把管道挂在上方的电线上，毕竟到时候货车把软管给挂断了，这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情。在萨阿迪的帮忙下，管道安装仅只花费了半个多小时，接口位置就在院子门口，到时候邻居可以很方便去为米娜开关阀门。不过他们只会在晚上使用燃气，白天一般都是在外面做饭的。
那回去农场里拿来了工具，这是用来拧紧阀门的螺栓。在购买软管时，一般都会配套赠送。邻居阿姨把自己家的管道给拔下来了，也导致他们家有一个地方无法使用到燃气。不过大叔人是很好的，他说自己不忍心看到孩子们挨冻，就算自己无法使用燃气，也要让米娜和孩子们度过一个温暖的冬季。阿姨把管道接通好了，米娜就带着工人返回了新房，现在要把管道安装在暖炉上，这是解决新房取暖设备的最后一步工作。有了燃气后，晚上米娜才能安心的和孩子们睡在这边。邻居阿姨也过来了，她正在观看管道的安装工作。等师傅接通完了，阿姨就可以回去打开阀门，测试燃气是否能够使用了。工人师傅为米娜接通了软管，这是新房里暖炉要使用的。萨米站在旁边观看，马上他们就能享受到新暖炉的取暖效果了。等到师傅将里面的软管加固完成后，邻居那边把燃气打开，暖炉终于是亮了起来，它的取暖效果要比之前的暖炉好很多。米娜也在这一刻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师傅说现在他的事情都完成了，要离开米娜的农场。如果明天没有事情的话，自己也会按时来这边帮忙干活。今天在城区采购了一大车沙子，米娜即将要开始建设自己的动物区域，这是她在前天和师傅沟通过的计划。时间已经来到了傍晚，天黑后城区的气温就会降低。米娜去感谢了邻居阿姨，对方表示不用客气，他们只是做了一件很小的事情，所以远亲不如近邻，比喻的就是这位好心的阿姨。返回了农场里面，米娜开始收拾家具搬到新房里去。米娜把燃气炉灶拿出来清洗干净，这个也是要搬到新房里去使用的。未来她做饭要用到燃气炉灶，但是加注燃气很麻烦，如果是直接使用燃气罐来取暖，可能2-3天一罐就会用完的，但是做饭大概可以用到半个月左右。萨米戴上了帽子，傍晚气温降低了，小家伙也感到了有些寒冷，还剩下最后一部分家具没有搬到新家里去，孩子们还要和妈妈一起努力解决好这些事情。米娜把燃气炉灶搬到厨房这边，先把它放在地上，等待会再去找个位置来放置燃气炉灶。今天晚上她是不会使用燃气去做饭的了。早上买了烤鱼回来，给孩子们在外面烤一条鱼，就能够解决今晚的餐食问题。米娜把推车拉到新房这边，上面装了帕里亚的学步车，还有家里的枕头。她把这些搬到露台上面后，就让萨米和哈米德推进房屋里去。其实哈米德也很喜欢妹妹的学步车，要不是他的个头大坐不下的话，我相信小哈早就已经坐上去试过了。米娜把卧室用来储存物品，这边可能会成为他们的仓库，未来想要用来住人，只需要简单的去涂抹一下大白就好了。妈妈说帕里亚已经睡醒了，她需要有人去帮忙照顾妹妹，不然剩下的物品是无法搬到新房里来的。哈米德如往常一样来到这边摇晃婴儿床，试图将帕里亚给哄睡着，看他的样子十分熟练，已经成为了合格的带娃小助手了。帕里亚看到妈妈就会撒娇，小家伙正在婴儿床上叫喊。米娜现在要把衣柜给搬到新房去，有没有网友还记得这张柜子的？是米娜住在山区的时候购买的2手柜子，到目前都用了快1年了。衣柜主要用于存放衣服和裤子，还有家里的一些小工具。妈妈把它们整理得干干净净放在里面，家里的被子也都搬过来了，晚上一家人可以安心的在这边居住。昨天工人给米娜搭建了户外炉灶，现在她要去点燃柴火，给孩子们烹饪完成。今晚吃的是烤鱼，妈妈早上去城里买回来的。自从米娜离开了山区的农场，他们家就很少吃鱼了，偶尔会去城区购买一条，在山区想要吃可以直接去抓。米娜把袋子打开，然后用刀将鱼鳞给刮掉。这条鱼从买回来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好几个小时了，不知道是放在冰箱里冻硬了呢，还是鱼已经自然变硬了，看上去好像有些不太新鲜。外面的气温越来越低了，米娜要尽快把鱼肉给解剖好，然后返回房间里撒调味料。哥哥正在照顾帕里亚，
现在新房这边有门可以关起来，妈妈是不用担心小家伙会到处跑了的。哈米德已经睡着了，刚才他还在蹦蹦跳跳玩得很开心。妈妈把小哈放在暖炉这边，这样睡觉就会很暖和，也不至于会感到比较寒冷。所以平时网友们也看到了，米娜家盖的被子不厚，就是因为有暖炉安装在这边的。洗手槽也安装好了，并且旁边还有热水器。米娜现在放出来洗手和洗菜的水都是热水器里面放出来的，她不用像之前洗碗一样戴上手套，这一点还是非常不错的。这台暖炉真的很给力。萨米在房间里只需要穿一件衣服就好了。米娜把烤鱼的调味料撒好了，就回到炉灶这边，把它放在了烤架上。帕里亚白天睡得比较多，在晚上这个时候，小家伙可是不会再继续睡觉的。哥哥萨米正在逗妹妹玩。萨米很喜欢帕里亚，他把妹妹逗得哈哈大笑。哈米德都快被哥哥给吵醒了。米娜将烤肉制作好了，然后端着走进了房间里。今天一家人忙到了很晚，因为搬家耽误了大量的时间。平时这个点米娜早就睡了，哈米德没有睡醒，妈妈就不去叫他了。米娜先抱着帕里亚和萨米坐在地毯上，她还要给帕里亚喂一些食物。妹妹也很喜欢吃鱼肉，不过妈妈要很小心地喂给她吃，不然鱼刺是很容易卡住喉咙的。按照当地搬家的习俗，他们需要去烧一些山核桃，拿到房间里来熏烤。山核桃的作用就是去除霉运，还有帮助新房净化空气。